这是慕尼黑郊区的一个小镇子，我们在这边租了一个挺大一库房，然后在这边做一个我们自己的 Hobby Werkstatt。Werkstatt 就是 workshop， 就是修理厂的意思。Hobby 自然爱好，德国这种很多词都是英德混合，所以这一期就是如何自己去弄一个自己的 Hobby Werkstatt。然后这是我们的库房，在距离慕尼黑大概40公里的一个小镇子上。这里面是我们的，先带大家看一下我们的车库，可以看到这一半是我们的，这辆 RX-8是我们的，然后这是另外一半是别人的，可以看到这辆凯迪拉克，一辆科迈罗，哇，很燥。然后这辆 MR2 也是我朋友的车，然后我们现在去仓库里面看一下。做一家自己的 Hobby Werkstatt 需要什么东西？然后这是一个很大的仓库，上下2层。然后请我们的修理大佬宇哥给我们介绍一下，做一家自己的 Hobby Werkstatt 需要哪些东西。宇哥好，给介绍一下。我是懒虫。其实我觉得也没有什么太多好介绍的，因为hobby 嘛，你不营业可能装备方面就是根据自己的爱好啊和自己的财力来选择，因为工具有特别贵的，也有特别便宜的。你也可以用一些专用的工具去辅助你的施工过程。然后你也可以用一些简单的工具，但是就是多浪费一些工时。我比较喜欢专业的工具，因为它可以省很多的时间。专用的工具用在专用的位置，这样的情况下，这个活做的会很漂亮，它不会也比较安全，不会弄坏一些其他的，就是说其他的元件。因为很多时候修车并不是说拆件然后装件就可以了，你的施工质量是对你日后车的质量是有很大的影响。很多的车实际上修完了之后，可能暂时一看没什么问题，但是错误的施工就导致，就是说不有一句话嘛，车可能不是开坏，是被修坏。你就是说目前为止我们也没有添置太多的工具，因为我比较喜欢把特别旧的件儿弄成看起来跟新的一样，在不影响它的使用性能方面，像我们这些比较基础的发动机的架子，开发动机的一个小吊架，然后比较特别的是那个喷砂机，咱们一件一件看一下吧。不过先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 Hobby Werkstatt， 也看你的用途了。比如说你只是想建一家自己的很小规模的这个 Werkstatt， 需要做一下常规的保养，然后换一换机油啊什么的，其实有一些工具是并不需要的。但是如果你要做真正的比较彻底的修复，比如说你要抬发动机、抬变速箱，做一些零件的除锈啊，这需要的工具就比较复杂了。我们先从进门这边就近来介绍一下吧。宇哥，这个红色的这个架子是什么？这个架子就是抬发动机的一个小吊架，它的学名叫什么我还真不知道，但是我知道这个东西，我知道这个东西上网去买一个很便宜的，实际上这个东西是一个民用级别的，质量并不是特别好。它是一个液压举升的，对不对？对，然后这有一个液压杆，每一个螺丝孔会对应，因为有一个利弊的那个长短的关系，每个螺丝孔会对应不同的发动机的重量。
那当然肯定是越往前，它这个臂伸出来越长，干活越方便。但是越往前的话，你抬的发动机就不能太重，太重的话，这个架子容易撅过去。所以它这每一个力矩或者这每一个伸出去的长度下面，它都有规定它的最大的，应该是在这边负荷量是吧？哦，对，这边有写，分别是从这边2吨、1.5吨、1吨、0.5吨。所以我们现在在这个点就是1吨，对吧？对，因为这个车我用这么长的离地，我觉得很舒服，但是1吨是足够用的。这一个发动机大概我不知道多重，我觉得大概100到150千克之间吧。这是这辆马自达的 MX-5第一代 NA 的发动机，所以它应该是铝合金的吧？铝制钢体是铸铁的，钢盖都是铝的，因为铝制钢盖。民用车、小轿车的，就是说这种车不是那种货车的钢盖是铁的。民用车的钢盖基本上都是铝的，但是早期的车还会用铸铁的钢体，铸铁钢体比较沉，但是它的耐用度很高。然后油底壳是铝的，铝制油底壳。那为什么这边还有一个架子？这个架子是方便拆卸发动机用的一个架子，因为你发动机的底下是不平的，然后你要是放在桌子上，一是桌子需要很结实，它要能承重；二是它不能动。可能比如说我要是放在桌子上，我能用一些木块把它垫到静止，问题是平衡的，没有什么危险。但是我要卸部分螺丝的时候，它有可能倒过来的话，手可能就会被划伤或者被打伤。所以用它固定一下，干活会方便一些，并且这个位置是人直立的，人不需要总是去蹲着啊，或者是去猫腰，对腰和膝盖都是一种保护。但是这个架子我们买的也很便宜，所以我怕它不是够安全，所以这边还是用链子带了一下，做一个2次保障。所以这两个架子是完全分开用的，对吧？功能是分开的，但是现在我用这个架子去做一个安全性的保障。我觉得我个人感觉这两只腿不是特别结实，因为它的宽度不是很够，我怕发动机这样重心在这边啊，或者重心偏这边的时候，它会倒了之后，对发动机就是一个不可逆的损伤，会把发动机摔坏。这边就是一个来转角度的一个，基本上是固定了，转不了，因为这个东西设计的特别便宜嘛，几十欧一个架子。这个东西设计的怎么说呢？就是看起来有这个功能而已，实际上不是特别实用。不过对于我来讲，我没有营业，可能是这一台发动机我要搞很久，所以也没有什么好与不好的区别吧，能用就可以了，够用。因为毕竟没有多少钱。这个是一个小的，这是一个小的工艺箱，这个工艺箱是塑料的，实际上它的耐久度不是很高，但是会很方便。它每一层都有锁。啊，在这边。对，每一层都有锁，这样的话就是锁上了，然后挂一个锁头从这穿上。这也不担心说被撞一下，这些抽屉都打开，对吧？是一个保护的东西。现在锁上了。有一个锁止的东西。实际上也是一个防君子不防小人的东西。我觉得可能是因为，就比如说你这个东西突然滑了一下，撞在哪个地方，然后一下所有东西都弹出来，可能这个作用更大吧。你说真的，防小偷给你整个车都推走了，整个车推走了。这个机器有点像我们那种做生物实验的那种机器，这个给我们大家介绍一下。它因为在德国，它对环境的要求会很高。比如说你不允许在外边洗车，不允许在居民区有一些刺激性的气体挥发，然后也不允许那个扬尘，对人的那个影响都是很大的。所以
我们有一些配件，打个比方，只是一个比方，比如说这个东西锈了之后，可能是在其他的国家会用钢丝刷或者是室外的喷砂机就可以把这个锈除掉之后，重新电镀也好啊，喷漆也好啊，喷铬的漆，或者是喷什么其他的防锈的一些东西都可以。但是在德国的情况下，为了避免居民投诉，还是要用一个封闭式的。然后这个东西用高压气体把专用的沙子，这个专用的沙子在那边有几个垃圾袋。这是我们买的专用的沙子。对，专用的沙子，喷到这里边，然后用吸尘器把里边的高压再吸出来，这样的话它是一个密闭的循环，就相当于用沙子将表面的锈，就是通过那种高压气体的，也有其他的方式，也有一些有腐蚀性的东西也是可以除锈的，但是用喷砂机来说，对于我来说是最安全的，因为我不太希望这些化学性的东西使用的过多，因为不是特别好处理，而且对人的身体，比如说吸入性的伤害啊，对手的伤害，然后可能不小心滴在地下，对环境也是有影响。但是有一些大的件放不进去的，可能还是会用一些。你比如这个盒子里装的，当然它现在已经暴露在外边很长时间了，已经失效了。这个最后要倒在专用的壶里边去修理厂倒掉。看一下这个机器，像这种机器主要还是用于修复、翻新一些老车比较有用，对吧？比如说很新的车，它的件不要做防锈的话，一般用不到。很新的车，现在基本上，因为它保护性的东西比较多了，比如说你要喷，我们用国内的话讲叫底盘装甲，它实际上是一种沥青，我觉得是一种沥青，它不是胶皮类的东西，就是喷涂一层沥青在车底盘。我不知道那个东西到底是什么，就是应该是沥青，我认为沥青类的东西。对，然后像德国这边喷完有一些老爷车做完整体的除锈翻新完之后，喷完这层底盘装甲之后还要喷一层蜡，有这种多种防护的情况下，其实就没有什么问题了。包括新车，如果你对车比较爱惜的情况下，也可以这样做。这样做的情况下，在这个车的正常寿命里面，大概一个车的正常寿命7、8年，你就算是说20年左右，其实对锈蚀的情况下问题也不是很大，它都起保护作用。但是像30年前，没有什么太多的一些除锈的东西，像这个车已经基本上快30岁了，29岁，它当时没有那么多除锈的东西，而且德国的高速不限速，当它在160、7的时候，有一些石头从车底吸进去之后，把底下打花了之后，它会一点点的锈蚀，会烂掉。像这种修复的时候，我们就要用上这个东西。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机器吧。这边是有一个这样的，我现在还没用，因为是前天装上的。这是接这个气问的，这是接高压气体的，然后这里边有个喷枪，空气从这边出来，沙子从这个底下的管吸进来，然后沙子还是会掉下去，这样能够循环着用一段时间。但是当你把锈打下来的越多的时候，这里边杂质就多了，就不太适合了，要定期的沙子还是要定期的换一下。所以这个设备就是高压气体的一个设备，对吧？这个气泵是很民用级的，就是它的功率比较低。这1500是1500瓦的意思吗？哎，这个我还没仔细看，去研究一下。这是我们买的一个很功率不算高，目前来说不是特别满意的一个设备，可能要更换一下。这是压力表。里面这一圈是压力是多少bar？1.5千瓦。1500瓦。1500瓦的话，
对，是1500瓦。然后这边压力是可以的，但是它的泵气速度会很慢。喷气速度比较慢。我当时为什么选它呢？它比较好拖，比较好拖，因为底下带2个轮。然后我们旁边是住了好多邻居，我怕大型的气泵没有这种照顾，它会很吵。怕吵到。其实我听了一下这个声音，其实还没有邻居家割草机的声音大啊！刚才那肯定是不错。对，因为它的体积。那这边这个是用作什么的口？这个东西它有2个口，后面的它是可以背一个离心式的那种，算是吸尘的东西。因为那个东西就是说很先进，这一个喷砂机里边最贵的是后面吸尘的东西，我们暂时还没买，因为我想试试看，旁边这边接吸尘器是不是就够用了？如果旁边吸尘器不够用的话，还要用一个离心式的那个往出泵气的一个东西。但是那个离心式的泵气的那个机器，就相当于戴森的那个。通过离心力把沙和水分解。所以这个是接普通家用吸尘器，还是得接工业级的？接工业级，普通家用的功率不够。我们买了一个，这是德国挺常见的一个做工业吸尘器啊，一些工业工具的。它的功率不是很大，当然要比家用的吸尘器要有劲的。这是一个1000瓦的比较入门的工业吸尘器，我们还没有开箱。之后可能要用一下，然后介绍一下这个台架吧。这个台架不是我装的，这是我们就是租的这个仓库里面的房东提供的一个台架，它是这种。但是我发现了一个东西是中国做的，我看一下。这个整个架子应该就是中国做的。我前2天因为比较二，当时这个架子不好用，所以我就开始去检查它的电，去量它的电，因为它这个位置有开关，从我这个方向看不到，所以我就把它们几个先拆开，然后拿万用表去测到最后发现这边有个开关，没注意到开关。对，然后我打开这个盒子里面，发现这个盒子里面的东西都是中国产。那你觉得这种就是2个插臂两侧这种插臂托举式的这种双柱式，还有一种是像一个台架式的那种，那个是平板。那你觉得这2种哪个就是在修这种车的时候更好用？翻新老爷车当然是这种更好用，因为你车底的情况，平板的会挡一部分，可能你最后的距离就这么高，你的手伸进去或者是要做一些机器，比如说要放一个切割机、砂轮机，带一个毛刷去打一些锈，那就塞不进去了，塞不进去这一部分你做不了。对，我之前当然那种也有一个方便的地方是门子可以全部打开，没有这2个柱子去侵占你的施工空间，偶尔还是实用的，但是我喜欢2个柱子。我之前看到有一期他们做那个莲花 Alice 的那个车的举升，就是普通的那种台架是没法在底下抬的，而这种台架好像是可以勉强去卡到那个承重的位置，因为那个铝合金一体式的那个，对，这个是很常见的一个，我觉得没有什么太过多的介绍，但是有一点是可能房东不太清楚吧，或者是大家的施工的习惯的问题，因为双柱式的举升机这个2个臂是不一样长的，因为理论上讲可以看到短的这一侧是一直要接车重最重的那一侧。那为什么就是这种车一般，比如说它的发动机、变速箱都在车的前部，为什么就理论上来说，应该是车头朝里停是比较合理的，是吧？如果看它这个腿的长短的分布情况来看，车头冲这边是好的，或者是车重咱们不知道是怎么分布的，因为马自达基本上都是发动机
发动机是在前头后面，它算是这辆车应该是50:50。对，所以这样来说是没有什么问题。但是像那种前驱车，它的大部分重量都在前边。那如果你要是像这种车这样停的话，实际上就是不是够安全。OK， 所以这种前后停的也很讲究，要把重心放在前面短的这个臂上，重心重的一边放在短的位置，这样的话车会稍微往后一点。那我们这种自己平时去那种比较大的营业性质的 Hobby Werkstatt 的话，也要注意一下自己这种把车头就是车重的一侧放在这个让它承重在更短的，这个比较长。对，这个还以前从来没有注意过。因为你像这个车很短，可能有一些宝马的车1.67吨，它的这个两个支点会特别长。当你支出来的时候，你会发现车尾的大半部分，车尾的大半部分是跟这个架子都是平行的，它不是说这个柱子是正好是在车的中间，它有可能是这样的。这个时候你就要考虑一下怎么用这个腿。车架，那我们来看一下一些小的工具和一些我们平常修车用的一些化学清洗剂啊，一些东西。这些东西都是修车专用的辅料。有什么特别的给我们介绍一下？比如说比较常用除锈的啊。除锈的这个就是这个，当然这个帽没了，因为它锈住了。除锈的东西锈住了。它有一定的粘性，它有一点胶质。所以这个是个，它也会挥发。类似于什么东西？它这个学名叫 Hoststop。这个牌子我不知道是德国还是英国的，是在欧洲这边特别常见的一个，也挺常见。对，修车各种。它有很多辅料，就是一些手工的需要的一个东西。这边 Hoststop 就是没对准 ，Hoststop 就是停止生锈，名字写的特别直接。它可能因为也有那种 Hostverwandt，就是叫还原，还原器。对，就是说对于一些比如说家用车。你像当你在德国的高速上行驶的时候，很容易200左右的速度，一个沙子打过来，打到这个门框或者是 A 柱上面，时间长了它锈了之后，你没有办法去拿什么砂轮把它打一大片，这样的话你就需要重新补漆了。你就可以拿它，然后首先把这个生锈的位置划一划，把锈划松开之后点一下之后，它就不会再生锈了。这个它会把那个铁还原回一种其他的物质，就是说还原之后就不是氧化铁，但是还原成什么我不知道。这个化学的东西其实是很讲究的。所以金属覆盖件这种一般被石子或者说不小心刮蹭掉的话，还是要特别注意一下。比如说塑料覆盖件的话，应该问题不大。尽快的去点一下这个东西，当然不一定是这个牌子，很多牌子都有这种东西，很多牌子都有除锈的，就别永远是 DW40 了，爷爷。WD40 WD40，这个其实 WD40是非常好的一个修车辅助的一个辅料，但是它只限于松动螺丝的时候用，也就是说你螺丝生锈，或者是你被锈胀住了。喷一些 WD40，它会松一些，让锈下来，软化的作用。但是我发现好多人会拿它去做润滑剂，有的时候还会做类似于像清洗一些油之类的。对，当然它能稀释一些油脂，能稀释一些 FIT， 但是这是不正确的，尤其是 WD40喷在钴米上，就是橡胶键。对，这个会导致橡胶分子迁移。会越来越软塌塌的，可能你喷完之后感觉很好用，被润滑了，然后也有光泽，可能是1个月2个月过去之后，这个件儿基本上就是可以拜拜了。还是可以，虽然说可以用，但是功能性会大大的下降。
还有什么想给我们介绍一下的？哎呀，好多这个东西之后，我觉得我们还是在视频里边，对，我们之后也可以专门做一期说这种去买一些自己养车、修车的东西。这种螺丝胶，在那个换卡钳的时候，卡钳有的时候会用到螺丝胶。比如说，我们过几天要拆这个车的飞轮，拆这个车的飞轮的时候。有一些车的那个曲轴和飞轮连接的位置呢，它是通心的，就得用这种胶，然后去做一下密封，要不然的话机油会从螺丝口那渗回来。都是非常专业的，对，但这个不一定，因为用途的一些东西。它有一些车是它不是通心的。对，你看，像我们也有非常多的。这个黑色的，它就是主要用在。球笼给球笼套里边加注的，然后这个和这个东西是黄色的，它可以用在换刹车的时候，刹车的那个浮动前不有那个导管吗？导管出完锈之后，可以用它去做润滑，但是刹之前的那种导管一定不要用里边带金属颗粒的那种。所以看到我们这边这么多的一些试剂啊，或者一些化学的东西，我们之后如果大家感兴趣，我们也可以专门讲一期，就是自己保养车、自己修车，或者做自己需要买一些这种。还有一瓶新的 WD-40，一些喷剂啊，可以给大家做一期修车有关的，欧洲或者说德国的这种。对，像你插头有喷剂指南、腐蚀之类的话，插头有腐蚀了，因为大部分插头都是铜的嘛。这个就是专门给这种电子插头来做的，对吧？对对对，就是那个金手指或者说那个金属的那个接触的地方去做除锈。也并不是除锈，它这点上写的是，很多这个我还没仔细看。对，它是只写了是电子的喷剂，它没有写具体的。因为有其他牌子顶上会写 contact， 对，就是说让你接触的更好一些。之前说那个 Switch 那个游戏手柄里面接触不良，喷那个WD-40，其实倒可以喷一下这个东西，我觉得它更是专业用途的。那太扯淡了。对，都是的 WD-40治一切。再利控。像这个东西呢，就是用于天窗，这是密封件还是轻？它是硅的废纸，但是这种就不适合用在发动机的一些润滑的东西上，它比较黏。你装配发动机的时候，也有可能你需要固定一些胶圈，它主要是用于橡胶圈，只是起固定作用，但是你要让它润滑的话，它的不可以的。对，它的强度是够的。这边可以看到一些研磨剂、一些蜡、一些洗车的一些东西，这些还有一些漆，对，手喷漆。看一下，它是德国这种可以买到专门对应车型的和配好色号的。这个我找到了，这种里边就是带颗粒的。它也是，比如说上火花塞，有些火花塞是比较难扭的，因为火花塞大部分都是24扭左右，可能有一些车它有一些机油渗进去啊，或者生锈怎么样也好，就是腐蚀了，它会比较难卸下来，然后你想防止它粘连在上面，你换新的火花塞的时候就要喷这个，所以这种比较专业的做法是吧？这个东西1950度，你完全烧不化它。哇！然后里边有碳的微粒，它在你上的过程当中，它会去把一些粘连的胶质的一些火花塞上大部分都是胶质，我刚才说的不一定准确，有积碳，大部分都是胶质，会把这些东西清洗下去。但是性能车是不能抹这个东西，这个东西有点隔热的作用。所以说，如果小伙伴自己在家想换火花塞的话，这个东西，这是涂在火花塞上还是涂在那个？它就是防止粘连嘛，就是涂在火花塞上直接放进去。
涂在火花塞上也可以。然后你像刹车卡钳、浮动钳、刹车片总会在里面动嘛，也可以涂它。你刹车的温度再高也不会把它烫化，它的这个油脂不会被留下来躺在刹车片上，不会导致你突然一踩刹车就闪闪电了。所以说换火花塞不是直接拔出来换个新的插进去，也要加一些。像有些人可能会用换那个不是换火花塞，换那个刹车片的时候，可能会用这种油脂润滑，这个就是不准确的，它会化，经过高温之后它会化，所以它是不耐高温。对，然后虽然说你是润滑了，但是它不耐高温，它化掉之后，这个油脂粘在刹车盘上，对于车主来讲是很危险。所以这种化学制品的工作温度还是特别重要的。对，各有各的用处，不是所有的地方都要用 WD-40。WD-40治一切。这个小架子是干什么用的？我看到这个小架子。这个小架子其实现在也很常见了，它就是代替千斤顶。有一些液压的千斤顶有的时候会泄压嘛，比如说你在家里边自己的小车库里边施工，你用液压的千斤顶支起来之后，它会慢慢的泄压，有可能会往下落，有危险。对，如果你用液压的千斤顶支到一个适合的你的高度之后，你就可以用它调整一下高度。所以它是纯机械结构，不是液压件，很结实。就是当时我们顶那个变速箱的那个东西就是它是吧？我就一个这个东西，这个东西也不怎么用，但是确实用上了。然后可以看到我们这边有，就去是我从中国带回来的一个。哇，这东西可挺大，可挺重的。这个学名就官方名称叫什么？非常便宜的抛光机。抛光机，对，我们在这前面装上这个。平衡不是很好，因为震动很大，但是转速还是可以的。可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抛光机，前面装上这个海绵的这种头，然后就可以给自己的爱车打蜡呀，我前一段时间轻微的黏膜。我的大灯了，所以会比较脏。看。对，这也是个焊机吗？还是？这个不得不吐槽一下，是我在淘宝买的一个芥子机。芥子机。对，因为它当时我在淘宝上看，它的功能非常全，因为它是可以自己有一个自动挡去调节这个车钣金的这个厚度，去那个，因为它会有一个三角的一个小铜片儿。粘在这个钣金上，然后有一个锤子往回拉这个坑啊，就是在那个很多视频中看到的那种做钣金的一圈那个像垫片一样的铜片，对，然后往出拉啊，就是这个机器一下子就焊上。但是当时它的因为德国也有很卖这种东西的，当时它的介绍就是说可以家用，然后它是这种插头嘛。这种插头确实是可以家用的，对吧？这个插头是我自己换的。你在国内买到了一个这是自己家的。这个是我去这是德标的插头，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是我去Tom买的一个插头，但是它原先的那种就是3项的那种插头，接地的。可以大家看一下，其实德标的这里是接地的，虽然它有2个正负极，但是这个灵火线这个是接地的，对，它也是接地的。但是我只用了一次，我就发现受骗了。因为它的最低工作电流是40安，家里边的任何插座都没有能达到40安。工业电40安都对，因为家里的任何插座，比如说国内的，就是说就是以国内的空调插座来说，它最大就是16安，所以40安的根本就带不动。但是在这个位置就可以用，这个位置有工业电，可以用。然后再带大家看一下。然后揽冲还有什么想给大家介绍的？接着这俩桶吧，看一下这种。如果你自己在家去做这种修桶，应该着重的介绍一下。这桶我要着重的介绍一下，因为它是涉及到一个环保的问题。比如说你在德国，你想自己去换油，去 Hobbywerkstatt， 它收你的这个租场地的费用的里面是包含这些油水的废料的处理的价格。比如说我们个人如果要是想把废的机油和废的仿农液，包括废旧的刹车油去送到专门回收这种东西的地方，是每升1欧元。
每升1欧元。对，有可能有便宜的地方，但是你的经验是在慕尼黑就是阿提乌收这种东西，或者是有一些土人经营的后边是拉的，它就是1升1欧元。但绝对是不允许私自把它排入这个家用的下水道，对不对？不允许的，这个抓到的话罚款很重。对，就算不抓到，环保的角度考虑，我们绝对不可以把汽车的一些油品啊、一些污水啊排到。如果你要倒在家里的情况下，有可能会引起其他的问题，修一下自己的下水道会更多。对，一些油膜可能会把下水道堵死。有可能，只是有可能，因为你就像这些东西来讲，很多化学性的东西，不是专业的人，你没有办法说得清楚到底是会起什么样的反应，但是还是小心为妙。这两个桶也看起来蛮精致的，是吧？新的，在Amazon上买的。像在德国，刹车液和机油、变速箱油，然后和防冻液，它们是不能混合一起的，是要单独的装，然后单独的去排在专门的那个回收的桶里面。对，所以我们这上面也写了 Kumit 冷却液和这个木质机油，所以我们都是分开来装的，这是比较清楚。这是多少升的？60升。60升的，这个是很像我们那种，但是也可以跟大家分享另一个经验，大家可以去实体店买油。然后你在德国的法规的要求的情况下，你在实体店买的油，它是有义务回收你的旧油的。也就是说，你在实体店买5升油，你可以之后再把这5升的旧油送回实体店，这个是不花钱的，相当于卖电池的地方都可以回收电池。对，卖电池的地方也是回收电池。然后如果你是网购的机油呢，你也可以把这个旧油邮回去，但是邮费是自己承担的。这个就是卸机油滤清器的。哇，这套工具看着非常的对，像这种就是专门给一些铁壳的机油滤清器去换机油的时候用的。我当时为了我的丰田，所以我就觉得可能之后朋友也会有需要帮助的，我没有办法一一的去搞，所以我就买了一套这个。对，如果自己想去换机滤的话，你完全用手是拧不下来的。现在大多数机滤都是那种铁壳状的，我可以铁壳的是日本车和法国车比较长。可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机滤是什么样子的。我们要换机滤就是这样的，这是马自达的一个机滤，然后你可以看到它这上面有一些看起来是个圆形，其实这是一个多边形，可以看到这个东西用手是拧不下来的，而且它的位置也不好拧。它可以用手安装，但是当它使用一段时间之后，只要这热过之后，你就再也拧不下来了，再用手。所以是必须要用专用工具的。如果大家想自己在家换自己的车架有这种铁壳的滤清器的话，可能需要一个专用的工具。还有一个知识点，可能在这里边先跟大家分享一下。这种铁壳的滤清器，实际上它是没有纸芯的那种滤清器的过滤寿命长，所以即使你换了很高寿命的机油，但是你用了这种铁壳的滤清器的情况下，可能也支持不到你12000啊、15000去换一次机油。对，我的那辆48路当时就建议我说机油可以不要换的特别勤，但是机滤的话，如果你发现自己的机油品质有点下降，就要换。对，因为它会时间长会堵掉的，它会吸捕你燃烧过程当中的那个机油的蒸发出来的那种碳颗粒。看看这个是什么？蓝虫的宝贝，我忘了啊，这个是给刹车泵回位的，因为好多车现在后侧的刹车分泵是需要旋转的，通过这2个小爪或者3个爪的去旋转，把它回位的。这种通常这种刹车就是带旋转的呢，刹车分泵是有手刹车功能的。
这个是压轴承的时候用的，看起来像一个小哑铃片一样。它有不同的大小去压各种不同的轴承往下。所以就是把它垫在那个轴承的胶套上，然后用那个专门的夹具把它往出压的，对吧？也有可能是，比如说你的车轮轴承它是没有胶套的。对。所以它只能用来压轴承，没法用来压胶套，是吧？也可以压胶套，两用的。对，就是看最后区别。它这两个是配合使用的，因为你不能说完全用这个东西去那个压，胶套还要有一个行走的空间，所以可能就咱随便拿一个。非常像一套哑铃了，你看这还有这个中间的这个杠，然后大小线，还有一些锁具，需要他们两个去配合，然后去把胶套拉回来，用这种螺丝。这种螺丝，带一个非常大的螺丝，30公分长的螺丝。我还有好多工具在家里面还没有拿过来。哦，这个也是卸轴承的时候用的一个东西，因为好多人卸轮胎的轮毂轴承的时候，就是你这个轮子的轮毂轴承的时候，它这个轴承有一侧的那个。叫什么我不知道，反正就是跟轴承一侧配套好了，去往拉波里压的一个东西。这个东西你拆轴承的时候，它会粘在那个拉波上。好多人会用器型的扁铲去砸的时候，这个拉波就变形了。然后你在安装的时候，这个轴承是歪的。实际就这种操作实际上就是比较野蛮了，所以还要用一些专业的东西把那个剩下的那一部分拽出来。所以就是专业的工具做专业的事情。对。所以这种在汽车修理啊一些工具的使用方面，还是需要一种专业的态度，别万能的 WD-40和万能的撬棍，万能的撬棍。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了一下我们这个自己的。都不能说是 Hobby Werkstatt 了，因为 Hobby 的话一般有经营性质，我们就是自己的一个自家修理车间的一些设备，因为我们是要做一些抬发动机啊、抬变速箱啊一些比较彻底的翻修，包括将这些底盘的一些零件都拆空，做一些线路的整修，所以说需要的设备比较全。然后当然这种各种这是用来撬这个内饰啊或者中控啊一些东西的专门塑料的一些小撬板吧，一些专门的工具。你用什么东西都是用撬棒或者用螺丝刀一字螺丝刀的话，非常容易让你的内饰一些塑料覆盖件受损，所以一些专业的工具还是非常有必要的。然后这大概就是我们仓库我们这个修理车间的情况。然后我们看到这里还有冯动的叉车，可能如果你有一辆叉车可以用叉车抬发动机，当然开个玩笑。然后就是我们大概我们的修理车间的情况。大家要是对我们的修理车间感兴趣，对我们的工具感兴趣，有任何问题欢迎留言，欢迎发弹幕。